理贝包装科技有限公司多年来着重药品自动化生产规划，从前端的充填衔接、高速贴标在线检测剔除，后段双核 GS1 覆码采集，均能提供专业自动化产线规划。此次展出新型的 PTB 药板包装机，成型温度稳定，并可搭配在线检测剔除机构，确保药片品质稳定。同时适用铝塑、铝两种材质，